嘿，咱来说说梅赛德斯奔驰这个牌子哈，它一直都靠着卓越的工程技术和那堪称坚不可摧的可靠性在市场上名声在外呢。不过呢，大多数人可能都不太清楚，虽然现在的梅赛德斯发动机毛病挺多的，但其实呀，有那么10款传奇的梅赛德斯发动机特别厉害，跑超过50万英里那都轻轻松松的。你想想啊，要是你老是被那高昂的维修账单搞得头疼，银行账户都快被掏空了，这多闹心呐！要是你不想再这么糟心下去，那就赶紧订阅这份清单，说不定就能帮你躲开人生中最大的财务坑呢。嘿，第2名登场了，那就是 M11 02.8升直列6缸发动机。这发动机啊，可给梅赛德斯这么多年的豪华感和可靠性定了个调。这款发动机结构特简单，而且相当皮实耐用，寿命那叫一个长。可以说，就是这台发动机让梅赛德斯在全球那些成功的专业人士圈子里有了好名声。咱有依据啊，根据消费者报告、历史数据还有梅赛德斯官方资料显示 ，M110 发动机只要做基本的维护，轻轻松松就能跑30万英里以上。它带着梅赛德斯那些最有标志性的车型，开启了3叉星有着特殊意义的黄金时代。M110 为啥这么厉害呢？秘诀其实特简单，它设计的极其简洁，用的是单顶置凸轮轴机械燃油喷射系统，正时链条也特别耐用，内部公差还比较宽裕。而且啊，这发动机里几乎没啥电子元件，也就不会有电子元件出故障的事儿。机械系统那是坚不可摧，这完全就是那个年代为客户打造能终身使用的车辆时体现出来的工程精神。M110 搭载在传奇车型 W123、W116 还有早期的 W126 上 ，MB World 论坛都把这些车称为汽车界的劳力士手表。有不少 M110 引擎都跑了40万英里以上，而且还在用原厂的内部零件，就算过了40多年，跑起来依然杠杠的。M110 为啥这么无敌呢？因为它诞生在梅赛德斯过度工程的时代，那时候啊，大家更看重耐久性、成本啥的都往后排。它用的是机械式凯奇特龙燃油喷射系统，正时链条基本不用换，铸铁钢体能扛得住几十年的使用磨损。这发动机维护起来也特别简单，每5000英里换一次机油，每6万英里花300美元左右调一次气门，再做一些基础的冷却系统保养维修就行。数据显示，它平均1年的维修费用也就550美元左右。嘿，咱来聊聊排名第3的 OM603 发动机哈。这可是一款 3.5 升的直列6缸柴油发动机，在柴油发动机爱好者圈子里那可是相当有名气。它最让人服气的就是可靠性和耐久性，简直让人难以置信。对于那些特别看重效率和耐用性的专业人士来说， OM603 就是梅赛德斯卓越工程技术的最佳证明。根据消费者报告的数据，还有国际上的相关研究，只要对 OM603 进行适当的维护，它轻轻松松就能跑超过50万英里。好多实际例子都显示，有些 OM603 发动机都跑了75万英里以上了，而且用的还是原装的内部零件，照样运行的好好的。咱说的这款发动机啊，那可是能经历好几个车主用上几十年的。OM603 有自然吸气和涡轮增压这2个版本，这俩版本都特别可靠。不过呢，自然吸气版本更是厉害，几乎坚不可摧。它采用的是坚固的直列6缸设计，用的是机械喷射系统，电子元件也特别少。这就是 OM603 能长寿的秘诀啦。排量大，发动机的负荷就低，用机械喷射泵就不会有电子故障的问题。铸铁结构又能扛住极端的磨损。这发动机最开始是为商用和出租车服务设计的，后来经过改进，也用在豪华车型上了。像 W124 E 级、W140 S 级这些豪华车，还有商用车辆，用的都是 OM603 发动机。在 MB 世界论坛上，有好多例子都能证明这些车跑了40万英里以上，动力还是杠杠的。好多车都是80年代末买的新车，一直被专业用户精心保养着。说到保养维护也挺简单的，每跑5000英里就换一次优质的柴油机油，定期更换燃油滤清器，每跑10万英里对冷却系统进行一次保养。1年下来，保养费用平均也就700美元左右。嘿，第4名是 M119， 那可是相当厉害，它排量为 195.0 升。有 6.0 升 V8 的版本，生产时间是从1989年到1999年，这玩意儿堪称豪华动力之王啊！咱第4名得主就是 M119 V8 系列，它那可代表着奔驰工程的顶尖水平。这款4顶置凸轮轴的 V8 发动机，把惊人的性能和让人意想不到的可靠性完美的融合在一起了。这也就能让你明白为啥那些成功人士都选奔驰了。
M119 有 5.0 升和 6.0 升这俩版本，都配备了美钢双顶置凸轮轴，还有先进的发动机管理系统。按照 JD Power 给的数据，只要对这些发动机好好保养维护，跑个25万英里以上，那都是常有的事儿。这妥妥就是高性能工程的典范啊 ！M119 特别在，它虽然是高性能发动机，但可没以牺牲可靠性为代价。它用的是铝制结构，重量就减轻了不少，正时链条又坚固，设计还精良。通过更好的燃烧效率和冷却系统，发动机的使用寿命也得到了提升。M119 带动着像500 ES、500 SL、500这些传奇车型，这些车的价格比大多数房子都贵，不过它们的表现和可靠性那真是对得起这价格。从 MB World 论坛的反馈来看，这些复杂的引擎耐用得很，好多车跑了20万英里都没啥重大故障。这引擎是奔驰和保时捷在合作开发 500E 项目的时候搞出来的，把奔驰在可靠性工程方面的优势和保时捷在性能方面的专长结合到一块儿了，最后就造就了这么一个动力心脏，既能让豪华轿车跑到155英里每小时的极速，还能保持奔驰该有的那种可靠性。对于这么一台高性能 V8 发动机来说，那些关键的维护项目也算合理，每5000英里就得换优质的合成油，15万英里得检查一下正时链条，10万英里要对冷却系统进行维护，平均1年的维修费用大概1200美元。咱来聊聊排名第5的发动机哈。这第5名呢是 M103 2.6 升和 3.0 升直列6缸发动机，这发动机是在1984年到1993年期间生产的，它可算得上是那个时代的标志性产品。这 M103 直列6缸系列发动机啊，那可是定义了奔驰在80年代和90年代初期的可靠性。它结构简单，特别皮实耐用，而且持久性超强，就跟汽车界里的瑞士手表似的，质量杠杠的。M103 有 2.6 升和 3.0 升这俩版本，它们的架构那叫一个坚固，简直坚不可摧。根据消费者报告的历史资料显示，这些发动机只要做一些基本的维护，轻轻松松就能跑30万英里以上。它为啥这么厉害呢？秘诀其实挺简单，就是过度设计，把耐用性放在首位，而不是去追求那些复杂的设计。这 M103 发动机出色就出色在它采用了单顶置凸轮轴设计，燃油喷射系统也很简易，正时链条特别结实，而且内部公差比较宽裕，有点磨损也不容易出故障。这些发动机诞生于奔驰的黄金时代，那时候奔驰造出来的汽车那都是能用好几十年的。M103 发动机用在了190 EW124E 级，还有早期的 W140S 级这些车型上，这些车后来都成了传奇车型。根据 MB World 论坛的数据， 3.0 升版本的发动机尤其坚固，好多车原装的内部件跑了超过40万英里都没啥问题。这发动机的维护需求也特别低，每5000英里换一次机油就行，每20万英里检查一下正时链条，再做一些基础的冷却系统保养就成。从数据来看，平均每年的维修费用也就650美元，比大多数有线电视的账单都便宜。M103 发动机代表了一个时代，那时候奔驰的工程师一门心思就想打造出最好的发动机，根本不计成本。也正因为这样，奔驰成了成功专业人士的首选，这些人更看重内涵，而不是外表那些花里胡哨的东西。第6名是钢直列6缸 3.0 升柴油发动机，也就是 OM606 3.0 升直列6缸柴油机。从1993年到1999年这段时间，它可是全球范围内的征服者。好多人都觉得这 OM606 是有史以来最牛的柴油发动机，它把 OM617 那种坚如磐石的可靠性和现代化的精致工艺结合到一块儿了，特别适合用在豪华汽车上。根据消费者报告的数据以及国际研究来看，这 OM606 正常行驶里程超过40万英里都没啥大问题。它给奔驰车在全球各地提供动力，从德国到澳大利亚再到南非，赢得了那叫一个无可撼动的可靠性口碑。这发动机有自然吸气和涡轮增压2种版本，2个版本都特别可靠。不过自然吸气版本几乎可以说是坚不可摧，它采用了强固的直列6缸设计，配备了机械喷射和简单的电子系统，只保留了满足排放标准所需要的技术，一点没牺牲可靠性。这 OM606 牛就牛在它是奔驰最后一款真正的机械式柴油发动机。在那些复杂的电子系统还没接管之前，它用的是机械喷油泵，坚固耐用的正时链条，还有铸铁结构，能承受特别惊人的行驶里程。这发动机可是在奔驰信奉过度工程理念的那个时期设计制造出来的。OM606 驱动着00D 和 S350D 这些车型，特别受那些注重效率和可靠性的成功专业人士的喜欢。他们更看重的是稳定，而不是那种浮夸的性能。欧洲的高管们开着这些车，一年能跑10万英里，一点都不用操心。在维护方面呢，它要求5000英里就得换一回油，还得定期更换燃油滤清器，并且对冷却系统进行保养。
NB World 论坛上显示，有些 OM606 引擎都已经跑了50多万英里了，状态还是杠杠的，每年平均的维护费用也就$600。各位，咱接着说排名第7的发动机哈，它就是 M104 3.2升直列6缸发动机。这发动机从1988年一直生产到1999年，那可是被誉为平顺操控者呢。它代表了奔驰自然吸气直列6缸技术的最高水平。当时啊，可把宝马的工程师给愁坏了，天天晚上睡不着觉。为啥呢？因为他们就是没办法做出一台在平顺性和可靠性结合的这么好的发动机。根据消费者报告的数据，在长期可靠性这方面 ，M104 常常被认为比同期宝马的直列6缸发动机还要强。只要平时保养做得好，这些发动机轻轻松松就能跑到25万英里以上，而且开起来的时候那种感受特别细腻，每次开车出门都觉得还挺特别的。M104 的厉害之处就在于它有着复杂又成熟的设计，同时还保证了经过考验的耐用性。它配备了双顶置凸轮轴、可变气门正时和先进的发动机管理系统，但和现在的发动机比起来，又没有那种让人头疼的复杂问题。这也正是奔驰在告诉你，先进的科技不一定就得牺牲耐久性。这台发动机用在 C280、20和 S320 这些车型上，特别受专业人士的喜爱。这些人追求性能，但又不想像开意大利豪车那样老出状况，也不想像开宝马涡轮车那样天天担心维护问题。根据 RepairPal 的数据， M104 平均每年的维修费用大概是$750，比现在的奔驰发动机要低得多。它最常见的问题就是线束老化，要是提前预防性的换一下线束，费用大概是$600，换完之后啊，还能再跑个20万英里左右。这种能提前预测的维护，让你能提前做好预算，不像现在的汽车动不动就来个$5000的大修账单，太吓人了。各位朋友，接下来给大家介绍豪华主力发动机排名里的第8名，梅赛德斯奔驰 M116 V8 系列。它活跃的时间是从1969年到1991年。这 M116 V8 系列可厉害了，它证明了只要工程设计到位，动力和可靠性那是可以兼顾的。说不定在你成长的那些年里，你老爸开的车就是由它驱动的呢。M116 系列有 3.5 升、4.5 升和 5.0 升这几个版本，采用的都是特别坚固耐用的架构。根据 JD Power 的历史数据，要是把这些发动机保养好了，通常能跑超过30万英里呢。要知道，这些发动机可是在梅赛德斯奔驰工程师有充足预算，还一门心思追求完美的那个时代设计出来的。那这 M116 为啥这么长寿呢？秘诀在这儿，大排量就意味着发动机工作时应力小，它的燃油喷射系统很简单，还有啊，它的内部结构特别坚固，就是专门为豪华用途设计的。另外，它的正时链条系统几乎坚不可摧，铝制缸盖也很少开裂。为啥呢？因为没把它们用到超出设计极限。M116 主要是给 S 级轿车和 SL 敞篷跑车提供动力的，这些车卖的可不便宜，比大多数房子都贵，但它的可靠性完全能证明这每一分钱都花得值。根据 MB World Forums 的说法，这 4.5 升版本的发动机尤其可靠，好多车都跑了超过40万英里呢。再跟大家说说它的保养项目，正时链条大概在跑20万英里的时候更换，费用差不多$1500，冷却系统每10万英里翻新一次，费用$800，一年的保养平均费用是$900，这可比好多人养船花的钱都少。嘿，咱来聊聊那传奇的 OM617 3.0 升直列5缸柴油发动机哈，它可是活跃在1974年到1985年呢。这发动机啊，堪称出租车之王，在排名里能排到第9。这 OM617 柴油发动机那可太牛了，就这5缸的强劲发动机，直接给梅赛德斯奔驰打响了名声。它那可靠性简直坚不可摧，好多成年男士一用这发动机的车都激动的不行，觉得自己以后再也不用考虑别的车了。咱有依据的哈，根据消费者报告、历史数据还有梅赛德斯奔驰的官方文件，这 OM617 发动机的行驶里程一般都能超过50万英里，甚至还有超过100万英里的记录呢。几十年来，它一直给世界各地的梅赛德斯奔驰出租车提供动力，这就充分证明了它在最严苛的条件下耐用性那也是杠杠的。那这 OM617 发动机为啥这么坚不可摧呢？听我给你说道说道。它是纯机械的柴油发动机，没有那些电子元件，基本型也没有涡轮增压器这类复杂的部件，内部结构特别坚固耐用。要是你开别的车，老是被发动机故障灯和电脑问题搞得心烦，这 OM617 发动机还能稳稳的运转。这 OM617 发动机有自然吸气和涡轮增压2个版本，那自然吸气版几乎就是打不垮的存在。
MB World Forums 论坛上记录了老多例子了，好多车行驶里程都超过40万英里了，原装的内部零件还好好的，好多车主都是上世纪80年代买的新车，这维护保养也简单的很，每5000英里换一次机油，定期换一下燃油滤清器，维护冷却系统就行。好多车主一年的维护费用不到500美元，比大多数人买啤酒花的钱都少。不过说到第8点呢，又让咱想到汽油发动机了，这 OM617 也定义了梅赛德斯奔驰的豪华范儿。第10名 M11 2.0 领导者、2.3 领导者直列4缸，在汽车史上总有一些经典之作，他们可能不像旗舰车型那样光芒万丈，却用实力赢得了口碑。今天我们要聊的就是梅赛德斯奔驰在90年代的主力小将 M111 系列发动机。作为90年代至21世纪初奔驰 C 级和 SLK 等紧凑型轿跑的心脏，这款直列4缸发动机完美诠释了可靠2字的真谛。根据消费者报告及奔驰全球车友论坛的数据，一台保养得当的 M111 发动机轻松跑上25万英里，约40万公里，只是基本操作。为何如此耐用？答案藏在它的设计哲学里。在那个奔驰更看重长久耐用而非嫉妒财报的年代， M111 发动机展现出了德系工业的精髓：一、经典结构，坚固的铸铁钢体搭配轻量化的铝制钢盖，为发动机提供了坚实的基础；二、化繁为简，采用成熟的端口燃油喷射技术，避免了当时电子系统尚未成熟可能带来的复杂故障。三、核心部件可靠，它的正时链条设计极为坚固，在行驶20万英里前基本无需更换，堪称免维护的典范，维护成本低的令人放心。数据显示 M111 发动机的年均维修成本仅为650美元，甚至比很多人每月的高尔夫开销还要少。常见的也多是些小毛病，比如行驶约10万英里时更换一个恒温器，花费约200美元。偶尔出现的气门式电圈轻微渗油，维修成本在400美元左右。真实案例，有一位车主，他的1998款奔驰 C230 行驶里程高达31.2万英里，最终售出时原厂发动机和变速箱依然状态出色。车主的秘诀很简单，坚持每5000英里更换一次机油，像对待精密仪器一样细心呵护。嘿，各位，咱先来说说排名第一的，那就是 OM616 和 OM617 柴油发动机家族。这可是从1968年到1985年的不朽传奇啊！女士们、先生们，我跟你们讲，这可是有史以来最可靠的奔驰发动机，就是 OM66+1，或者叫 OM617 柴油发动机家族。这些引擎啊，那可不仅仅是树立了可靠性的标杆，还重新定义了汽车耐久性到底是个啥。这就证明了德国的工程技术真的能造出那种永恒的东西。根据消费者报告，几十年的数据，还有奔驰内部的研究，这些引擎正常跑个50万英里那都不是事儿。还有记录显示，有的都超过150万英里了。它们不仅可靠，简直就是坚不可摧，在汽车界那就是金字塔一样的存在。它们这传奇的地位是咋来的呢？首先啊，它是纯机械的柴油结构，没有电子元件，也没有涡轮增压那种复杂的系统，基础构造那叫一个坚固。全球的商用车、出租车还有军用领域都广泛用它。当年梅赛德斯造这些引擎的时候，目标可远大了，都想着超越文明存续时间呢。OM66 的 2.4 升发动机和 OM67 的 3.0 升发动机用的是一样的基础架构，有铸铁结构的机械喷油泵，强韧的正时链条，还有商用级设计的内部构件。这些设计啊，都是在奔驰工程师预算没上限的那个时代搞出来的。当时就一个目标，就是打造那种永远不会坏的机械。他们带着传奇的 W123 和 W16 车型一路跑，也让奔驰在全球专业人士心里留下了坚不可摧、超级可靠的好名声。就像 MB World 论坛说的，你想找个行驶里程低于20万英里的 OM617 发动机，那可太难了。为啥呢？因为这发动机能持续运转几十年，那维护它有啥秘诀不？很简单，每5000英里换一次机油，定期换燃油滤清器，保持冷却系统干净。这样的话，这发动机能跟着好几代车一起用。好多车主都说，一年的维护成本不到400美元。OM617 发动机有自然吸气和涡轮增压2个版本，这俩版本可靠性都超凡。自然吸气版就跟永动机似的，就算是涡轮增压版，也比大多数现代发动机可靠多了。实际情况也能证明这一点，梅赛德斯把这发动机用到了全球的出租车队里。德国那些搭载 OM617 发动机的出租车，退役前正常都能跑个100万英里。希腊的出租车司机都管它叫永不熄火的引擎。汽车史学家和消费者报告的档案里都有记载，好多这发动机都服役40多年了，到现在还能正常运转呢。
OM617经常被说成是史上最可靠的量产汽车引擎，就是它给奔驰挣来了好声誉，也证明了德国工程技术能造出真正永恒的东西。这发动机的寿命比造它的人都长。OM617把成就奔驰的那些精髓都凝聚起来了，完美体现了梅赛德斯的核心价值，工程工艺一点都不妥协，可靠性坚不可摧，品质那也是配得上它的高价格。就因为有了这款引擎，梅赛德斯成了成功人士的首选座驾。人家都知道，真正的奢华就是不用操心可靠性的问题。以上这些就是梅赛德斯史上10大最可靠的发动机，这也证明了梅赛德斯以前可是特别懂怎么造那种能一直用的引擎。从紧凑型的 M111到传奇的 OM617，这些发动机见证了奔驰工程的黄金时代。那个时候人家把耐久性看得比季度利润都重要。这些引擎也教会咱们，简约的设计永远比复杂的堆砌强，机械系统就是比电子系统耐用。不过度设计最后能换来长寿的好处，它们都是在奔驰不计成本的时代造出来的。那时候耐久性可比利润重要多了。根据消费者报告的数据，装着这些引擎的车跑20万英里的维修成本比现代奔驰车低70%。这就说明老的有时候还真比新的好。最费钱的车可能就是那种老得拿去修的现代车，比装着现代奔驰发动机的同类型车维修成本低70%。这就印证了老的有时候就是更优。而最让人头疼的车款就是那些老出故障的廉价现代车。要是这个视频让你明白了奔驰可靠性的传承，那就赶紧点击订阅按钮，打开通知铃，然后在评论区留个言，说说你有没有搭载传奇引擎的奔驰车跑了多少里程，用起来感觉咋样？大家可得记着这些引擎，他们证明了梅赛德斯以前造的车是能一直用下去的，可不是只在保修期内好使。你要是做个明智的选择，就会明白为啥奔驰靠引擎打出了名声，能让拥有一辆奔驰车从经济负担变成一件值得骄傲的事儿。感谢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